观察吸尘器。大家好啊！哎，这是什么？它发出了很神奇的声音啊！豆豆，我们用万能按钮来启动一下吧。哇，把灰尘都吸进去了。好吵啊！好酷啊！是个小洞穴，我们再启动一次吧。洞穴正在吸着灰尘呢。我好像听到有什么东西炸掉了。大家小心啊！居然炸掉了，大家都还好吗？哎呀，乌巴被卡得好紧啊！高摩，你好啊，你今天观察了什么呢？Vacuum cleaner， 吸尘器。你观察完吸尘器后有什么感受吗？啊，好好奇，好好奇呀！吸尘器会发出声响 ，make a sound， 发出声音。吸尘器能够将灰尘吸进去，吸。吸尘器能够储存灰尘 ，store， 存放。哇，一定很有趣。高摩，下一次的见面也好期待，好期待呀！观察纸巾。这是什么？纸都被卷在一起了。Paper， 纸。哇，好软啊！小心一点，高木。Soft， 软的。啊，高木！高木，你差一点就出大事了。在高处一定要注意安全哦。Hi， 高的，真是太好了。小心一点。我们下去吧。大家都安全地下来了。原来他们是在比谁爬得更快啊！做好热身运动。
预备，开始。啊！豆豆在作弊呢。大家加油！哎，大家小心啊！朋友们，你们好像得快点上去了。是平手呢。哦，豆豆，你还好吗？观察西兰花。大家好啊。原来他们正在开心的兜风啊。嗯，那是什么？长得好奇怪啊。哇，好大啊。伙伴们，这会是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观察的会是什么呢？哇，有好多小树叶啊。嗯，我就说看起来很柔软。会是树吗？看着又像是蔬菜。我知道了，原来今天要观察西兰花啊。 Broccoli， 西兰花。是不是长得很像一棵巨大的树呢？高木，我们一起给西兰花上色吧。不对，西兰花不是红色的。我们再试试其他颜色吧。不对，西兰花也不是蓝色的。没错，西兰花是绿色的。Green， 绿色。哦，看来豆豆有好主意了呢。哇，原来是做了秋千啊，看起来好有趣啊。乌巴，用力推。乌巴，乌米，好玩吗？那是什么？有恐龙啊！Dinosaur， 恐龙。大家快逃！吓我一跳！应该没有追过来吧？乌巴，乌巴！大家小心！这里也有，那里也有，啊！这里是恐龙森林啊！伙伴们，快逃啊！观察汽车。大家好啊！哇，好多玩具啊！
你是想来一场汽车竞速比赛吗？高摸选手和豆豆选手已经在起点就位了。本次汽车竞速大赛的获胜者究竟会是谁呢？他们出发了。领先的是豆豆选手，高摸选手紧追其后。过了弯道就是直线区了，高摸选手反超了。前方出现了跳台，你追我赶，两位选手的竞争非常激烈，可以看到终点了。豆豆选手启动了助推器，高摸选手也启动了助推器。最终获胜的是，到底是谁赢了呢？让我们一起看一下慢镜头回放吧。哇，是高摸率先冲过了终点，获胜者是高摸。高摸，恭喜你啊！豆豆，你也很棒。高摸，你好啊！你今天观察了什么呢？Car，汽车。你在观察完汽车后有什么感受吗？好好奇，好好奇啊！汽车有轮子 ，wheel， 车轮。汽车可以乘坐 ，ride， 乘坐。汽车的速度很快 ，fast， 快的。高摸，期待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